根据着高雄市消防局的统计，109年因为烧烫伤送病院的有193个人。医生讲，一般上常发生的烧烫伤，都是伫厝内底车刀滚水，或者是伫灶骹，互这个烧水滚油来烫着伤。啊，万不幸若去烫着，就要掌握着这个冲、烫、浸、砍、送这个5原则，就是冲20度的上温水，冲20到30分钟，赶紧来送病院。啊，会记哩，千万唔通来捂冰角，嘛唔通乱抹药啊。另外，只要是连接到热水器，或者是烧水管的电线，一定要收好好势，安尼才袂因为无小心去卡到跋倒来烫着伤。高雄3年这查某囡仔伫教室内，互这个烧水壶的电线卡到跋倒来烫着伤，护理师甲送去病院。和泡面的烧水淋到这查甫囡仔，包括规身躯，表情有够痛苦。医生讲，厝内烧水、灶骹内面的烧油、煮泡面等等，这是真接看到的烫伤原因。高雄市消防局统计，109年因为烧烫伤送去病院，就有193个人。若发生意外时，应该安怎处理？药膏啦、酱油，或者是某一些中草药的药膏膏药来涂抹，那这个都是不恰当的行为啦。居家或者是办公环境当中常见这种热水的快煮壶，但是像这样子电线收在外面可不行，一定要仔细收好，才能避免绊倒的危险。若是烫伤的时用冰水、冰角，这种无建议，嘛千万唔能相信偏方、黑白抹物件。有时候太冰冷的水反而会减少这个皮肤的血液循环呐。用常温水来冲，那如果状况许可的话呢，应该要冲20到30分钟。烫伤的时有5原则：冲水、烫掉、浸水、空水加来，赶紧送病院。厝内电器电线要修好，囡仔才袂去卡到，避免发生意外。